浩达教授哈，今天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任务。十一点了，魔物开打。是的，各位引颈期盼的《魔物猎人荒野》呢，总算开始被他测试了。那这次的 PSN 是有一个提前测试的资格哦，所以等一下呢，我们就要来直接进游戏。那今天呢，我的游戏主题啊，比较不会摆在《魔物猎人荒野》好不好玩的地方，这个可能只会带一点点讯息啦。主要呢是希望说可以测试看看 PS 主机呢，我现在要使用的是初代机哦，就是这一台啊，这台初代机、哦、放在地上真的是非常多的线，好乱的感觉啊。我来测试看看 PS 初代机跑起魔物猎人荒野呢，到底会不会有很顺畅的感觉， PS5 Pro 到底有没有机会呢，就是借由这一波啦，让各位来换机。那这个是今天测试的重点，所以我们就赶快来进入魔物猎人荒野的测试啦。 OK， 那简单的说一下这一次的测试啦，从10月29号早上11点到10月31号10点59分啊，PS Plus 的用户是抢先可以试玩的。不过如果你为了要玩，我觉得加个短期的应该也还行，因为有的人呢会对于试玩版是特别执着的，想要特别去体验看看游戏到底玩起来真的是怎么样的。但我必须得要先说，因为试玩版的部分啊，它在离上市还是有一段时间，所以中间一定会有非常多的调整。现在玩的好玩的或简单的地方呢，也许之后会变回比较正常的难度，或者你现在有玩到一些 bug 的地方呢，各位啊，恭喜，我们就是在帮厂商 debug， 所以他应该也会收到一些回馈。那藉由收到这些回馈呢，在上市之前应该会尽力的去做一个调整跟变动。 PS Plus 的抢先试玩、是48个小时， PS5 跟 Xbox Series S X 还有 Steam 呢，是从11月1号早上11点开始到11月4号的10点59分，时间稍微长一点，多了一天，也就是72个小时，满满的可以体验。整个体验的过程呢，它总共分成三大类：创建角色、故事体验任务跟阔兽的讨伐任务。这三个任务啊，其实蛮快就可以解决完毕了。另外，它也在游戏过程呢，会一直告诉我们，试玩版已经到这边了，感谢您的试玩，赶快来订购、预购你的《魔物猎人荒野》吧。创建角色那边呢，可以调整的部分真的是蛮细的，我自己觉得在调的角色啦，光预设啊，就觉得已经够帅。那我是选了一个长发，看起来比较有点年纪、比较沧桑感的大哥啊，大哥一样。现在变大哥，完蛋了，以前可能要说阿伯，现在变大哥了。人物可以细调地方也算蛮多的，不过这一集啊，就不要花太多时间去讲这部分。另外它有一个设定是非常厉害的，就是有桌上的萤幕模式跟电视的模式。那各位仔细看啊，它的字体大小是会不一样的，我觉得这一点非常的贴心，应该在更多的游戏上面啊，就是建议更多的游戏厂商、游戏制作应该要把这一点都加进去。因为现在我们可能会玩的主机啊，有非常多种，例如说像现在当下我在用 PS5 的主机玩嘛，然后我是接着一个27寸的电竞萤幕，字体的大小应该没问题，因为我的眼睛啊距离萤幕可能就是40-50公分的距离而已，只要没有近视都是看得一清二楚，全部的细节一览无遗。但是我没有 PSP， 也就是 PS Portal 这一台主机哦，它会变成掌机的状态，有一些字体如果太小怎么办？之前啊有一部分的游戏是可以做字体大小的调整，那或者是主机字体大小的调整，但如果不行呢怎么办？因为它的 UI 可能已经固定好，字体大小也都固定好，看不太清楚呢，就只能够大家讨论哦。可能在 PSP 上面呢、有一些字体读起来会比较辛苦，甚至是不太适合玩。那当然还有一个就是电视模式，我觉得电视模式也是非常多人拿来玩游戏的主要一个体验方式之一啦。因为电视哦，你可以有30几寸、40几寸、50几寸、60几寸、70几寸、80几寸，甚至90几寸、100寸哦，都会有。每一台电视的大小跟你坐在沙发距离电视的这个距离哦，是完全都不一样的。总之就是在电视啊，是会有比较多不同的情况。我们回头讲萤幕的部分好了，萤幕可能用到现在的主流27啊、32、34等等的。基本上你坐的距离不会太远，所以我觉得没有太大问题。甚至你用小一点的20出头寸的啊，玩起来应该都是眼睛不会太过吃力才对。但如果你是放在电视上面，有时候真的比较小台一点，然后你坐的位置又比较后面，看起来呢就会比较吃力。所以他这次有这个模式啦，我也花了比较多时间讲哦，真的就是要建议这些游戏厂商们呢，可以为了更多元的游戏体验方式啦，
来去设计整个 UI、哦、整个界面。那这种比较懒人式的调整、啊、真的非常非常的贴心。那进到游戏之后呢，会有一个开阔世界可以开打啦，然后他会给我们选武器，会有给建议的一种跟不给建议让你自己选的一种。我自己是用给建议的啦，因为我想说以我的玩法来讲呢，到底他会给我什么样的建议，什么样的武器，诶，结果是太刀，跟我自己想要选的其实是一样的。那也就代表着说呢，我自己的进攻方式啊，跟我的整个玩魔物的方式，太刀真的是还蛮适合的。那当然也有可能是因为我的太刀玩久了，所以才会觉得哎呀，太刀就是特别适合我自己，或者说我自己会特别去习惯太刀的样子。那选出来呢，就变成、欸、太刀，没错。当然，这次的武器呢，也是有非常多样化，可以给大家自己好的去体验啊。之后我应该会再花一点时间呢，玩玩不同的武器，因为啊，其实我在玩《魔物猎人》的年龄呢也算小，然后主要就是用太刀、大剑、锤子之类的。其他的武器我应该非常少用，甚至有些武器呢是从来没用过，因为我觉得有点复杂，打起来完全不一样，所以呢我就先没用了。那在试玩版当中呢，我又打了蚕蛙、阔兽，他们真的是打起来非常有魔物的老味道。另外这次啊，有砍出伤口哦，还是叫弱点的，你也可以针对这个地方去攻击，那是非常不一样，因为在身上会出现伤痕，而且这个伤痕啊，如果你按下专注的话，它会亮起来，有这样子的机制出现呢，感觉也非常不错，就是你可以打出一些弱点，然后再针对弱点去攻击。那画质真的很棒，尤其呢，上一款我认真打的啊，是《魔物猎人崛起》，不同世代的主机跟硬体效能啊，玩起来还是真的非常不一样。那当然有很多人可能会讲说啊，之前有《魔物猎人世界》啊，对不对？然后冰原啊，你应该可以用 PS 或者是用电脑去玩，整个画质还是差很多的。我是有玩啦，当然也知道画质差很多啦，不过还是主要以崛起为主，所以这次在看到荒野的时候呢，是有特别感动的，就是对这个画面，哇塞，怎么可以这么精细。那也有人讲到说他有些角色的部分啊，可能被稍微调整了一下哦，因为某些团体，这边就不要讲太多。我是觉得调整完之后呢，其实也不至于到不好看哦，他的女生角色、男生角色呢，看起来都非常不错，甚至有一些哎，有一些遮羞布也好像没有特别把它穿得比较高一点，反正这个是各位自己可以去体验到的地方啦。但画质真的是很精细哦，尤其是在动画的部分，跟一些萤火休息的时候啊，村庄里面休息的时候，整个画质是拉到非常高的。不过各位现在在看这个画面啊，可能会觉得有你讲的那么好吗，罗卡？但是我自己在看荧幕呢，是比这个截取下来的画面还要再更好一点的。所以啊，等一下我也是会直接用相机去拍摄荧幕来跟大家分享一下。那我有刻意把它调成画质优先，甚至它还有120Hz可以开哦，我也是把它打开的。认真说啦，没有直接比较 PS5 Pro 呢，是真的感觉不出来它有什么延迟的状况。整体玩起来是蛮顺的，而且跑起来就差不多是这样子，整个帧数非常的流畅，整个画面非常的流畅，没有什么会卡顿啊、掉帧的地方，基本上完全目前为止都没有遇到。而且我在挑战魔物的过程呢，还是有遇到一些打雷啊、刮风啊，甚至有一些沙尘的感觉哦，就是会比较吃硬体的效能，但是都没有感受到整个是有什么累格啊，还是比较不舒服的卡顿感哦，完全没有出现。所以我觉得这一块是目前为止可以放心的。当然今天我还是会再继续体验一下多人的部分啊，多人的话人数比较多嘛，加上有一些魔物假设未来比较强的，它可能画面中特效会更多，会不会对主机造成一些影响，或者让主机比较吃力呢？这一点还是可以在之后再来提供给大家看看。那我觉得以目前为止来说呢，《魔物猎人荒野》在 PS 的最原祖的、最元老的主机上面跑呢，是绝对 OK 的啦。各位如果是直接看荧幕的啊，我是觉得有比较清晰一点。那因为在截取画面的时候啊，其实也会有所谓的码率问题哦，所以相对画质会被压缩一点。那这个画质我觉得还是蛮惊人的。当然，它进到游戏就是在战斗的过程当中啦，我觉得画面还是会略有减损。那毕竟因为它要有高动态嘛，所以就不会像现在我坐在营地这么漂亮。那我现在撤掉营地，给各位看一下，我这个画质可能就会有所变化，好不好？那尤其是我在坐上这个宠物的时候啊，它其实整个画质就会慢慢的去调整了，慢慢会缩小，慢慢的会去调整。但我觉得还是很精细的，真的很精细。现在是 4K 120Hz 的状态。酷吧 ，PS5 的温度啊，我们来测一下，54度，哦，54度，
大约机外温度的话大概是这样啦。其实我自己用手去摸的话呢，是真的还蛮热的。当然 PS5 本身呢，在玩起来啊，就是很热的，这毋庸置疑啦。不过因为你的散热哦，就是散热空间给它的话，应该是没什么问题的哦。因为我自己的这台主机是完全没有热档过，有一些人的主机可能会有热档问题，那我觉得可能跟室内的温度啊是会有关系，因为我的空间是有在吹冷气呢，所以相对它的主机呢，其实就是摸起来有一点温的高一点，温的再高一点这种感觉，但温度的话就是大概这样啦，53度，差不多就是这个温度了。OK， 那这次是算 PS5 的原主主机的测试啦，那我之后会再测试一下 PSP 的连线方式，还有包含像 ROG Ally X 呢，或者是像 Steam Deck， 我可能也会把它拿来玩玩看，到时候呢给大家看看各平台跑起来它的状况到底是怎么样，尽力测试，尽力分享。那如果说喜欢我的频道，想要看这些测试的，也别忘记订阅我的频道，然后按下喜欢哦，每次影片记得帮我按一下，这样子就是对我最大的鼓励，好不好？好啦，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啦，喜欢我的影片记得在下面点下面点分享，也别忘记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我是罗卡，我们就下支影片见，拜。